你以为是你在养着小猫吗？其实小猫也在用它的方式养着你。它会在每个清晨叫你起床，会在你吃饭的时候和上厕所的时候保护你，会在你情绪低落的时候陪伴着你，也会在你回到家时第一时间迎接你。所以我的小猫真的把我养得很好啊，就像我一直爱吃的想多味一样。正好赶上他们家新出的喵不可言套餐，买套餐就送猫咪周边立牌。这个黄金多汁大块鸡，肉嫩多汁又酥脆大块，吃着超满足。还有这个薄皮卤香翅根，先卤后炸，吃起来外酥里嫩，回味甘甜，好吃又治愈，让人身体和心灵都得到了满足。小猫和炸鸡都是疲惫生活的解药啊！当我同时拥有了它们，简直就是双倍的治愈。小猫不会说话，但它会用行动来表达对你的爱，所以我也会给它我全部的爱啊！